彰化地检署财团法人台湾更生保护会以及彰化县中小企业荣誉指导员协进会联合办理遇见幸福分享爱幸运草市集与舒心欢乐颂活动，21日在彰化县政府广场隆重登场，以实际行动鼓励更生朋友。更生人要回归社会是非常非常的辛苦的，那我们应该全力的支持他们，找回他们的自信，找回他们的经济能力，回馈社会，做一个呢社会有用的人。我们能够有这个机会能够帮忙他，我们每个人都应该觉得非常的高兴，有这个回馈社会的机会。彰化荣誉指导员协进会基本上都是来自各个行业的企业主，我相信透过这个更生市集。更生的活动，那么会带给我们所有的更生的朋友，在创业跟就业跟经营方面一定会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协助跟帮忙。那我们主要的目的是利用这个时间，让我们更生人在出来以后能够在产业界发挥，在监狱里面所学到的，那到这个地区来以后呢，他能够化为所长。活动有歌唱比赛、幸运草市集、监所自营产品贩售、爱的主题曲创作发表会以及公益宣导等摊位，参与民众在市集中购买实用又好吃的物品，一起欢乐做公益，欢笑声洋溢整个会场。公益频道赖清龙彰化采访报道。